就完事了，完事了，走了，从这离开了，就算是挺顺利的啊，就是下一个，嗯 ，see you。从下一个什么什么日再来取。这个地方是一个门口那个人好像充满敌意的目光瞅了我一眼。好了，就从这离开了。哎，他这个出口在什么地方？出口在什么地方？从这儿出去。大约一个月之后来取啊。还行，他挑了镜框，帮我挑的镜框还不错啊，瞅着还挺时尚的一个眼镜。人说免费配了一副眼镜，呵呵，也行吧，主要是体验一下，主要是体验一下，就是在这个地方，在这个地方。哎，这边花还挺好看。哎，这边是多少路公交车？多少路公交车？38路公交车。38路公交车。38路公交车。富兰克林路。从这过去吧。应该是从这过吧。我猜应该是从这过。欧了，我要换口罩了。不用戴这个，外边就不用戴这口罩了，外边。再见再见，换口罩，在这换口罩，换一下口罩。能找一个平点的地方换。这边怎么都是一些帐篷啊，这边都是一些帐篷。欧了，再见，拜拜拜拜。哎，换口罩。把那个口罩摘掉了，因为这样的医用口罩里面有那种纤维，它里面有那种玻璃丝或者化纤丝。换这个口罩吧，这个口罩主要是防止晒，防止尘土的。哎，我的两个手机刚才设的是飞行模式，现在要解除飞行模式，因为去那儿配眼镜嘛，当当当响也不好啊。像我这么素质高的人真的不多了，现在。解除飞行模式，解除飞行模式。解除飞行模式，然后导航回去。今天就算完成任务了，一个重要任务完成了。今天任务呢？别的地方需要去哪儿吗？不需要去哪儿了吧？别的地方不需要去哪儿了，应该是。问一下，没什么事儿吧？这里，哎，短信。那应该没什么事，我看连着 WiFi 的吧。没连 WiFi 吗？我的 WiFi 又没开吗？怎搞的？等一下，现在连上了吗？现在应该在连接 connecting， 对，现在连上了，对，因为刚才我设成飞行模式了吗？
我这个手机如果不连 WiFi 的话，就没有信号啊。所以每次这个 WiFi 可是解决一些问题了，WiFi 解决问题了，要不然跟外界失联了都。外界失联，没什么事儿好像，没什么事儿，没什么事儿，没什么事儿。行，没什么事儿，然后我就接着走了。够了，没什么事儿，准备走了。我导航去哪儿呢？导航去哪儿呢？去唐人街。去唐人街没什么事儿啊，去唐人街。Tots Mouse，去唐人街吧，看多远。去唐人街，行，去唐人街吧。哦，去唐人街吧，那边比较熟悉，那边。够了，今天算是完成一件大事儿。走了，走了。这个手机还有电啊，还有电。这个用来导航，对。这边有好多这个帐篷这样的。Ofari，是这样走的吗？对不对呀？是不是欧法瑞街？这个是，这是不是欧法瑞街？方向对不对？对吧？应该是。不知道是不是？哇，这啥呀？这是啥呀？这是大乌鸦。我觉得应该是这样走啊，38号路。哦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我怎么上这车了？就随便上去了，不知道去哪儿，不知道他是去哪儿的，先上来再说。
这趟车是去哪儿的？我怎么上这个车了？行吧，我看看他是去哪儿了啊。对呀，可能坐错了，可能是。越来越远了，越来越近了，还是？越来越远了。我喜欢越来越近吗？越来越远。对，去花园角近点了，对，哎，行，那去花园角吧。行，那去花园角，去花园角近点。嗯，不错不错不错，歪打正着，去花园角还比较近啊。从这个坐这个车去花园角，你看20分钟，刚才22分钟，20分钟。去花园角吧，上那去卫生间上那儿，嗯。我给它设成走路模式啊，走路模式。外边好多这个流浪汉的这个帐篷，各种各样奇形怪状的人啊，这边还有华人推着车在跑，好多华人都推着这个车去领食品什么的吗？反正38路我是比较熟，38路。19分钟，这个老外骑自行车走呢。希尔顿酒店啊，这边是。17分钟啊，还对呀，这条街。对。16分钟。这边都下车了，这帮人。反正我现在坐公交车是随便坐了，地铁不行，因为单位发那个月票，只能是坐公交车，不能坐地铁。坐地铁得自己刷钱刷卡。嗯，呵呵呵。美国银行 ATM 机。
是中东人吧？这是。还有15分钟，步行，走着走还有15分钟，14分钟。现在到吃午餐时间了吗？到吃午餐时间了吗？市场街，这个38路，马上要到市场街。38路应该是从市场街越过去，对吧？我是不是从这下呀？我肯定得从这下了，可能得。这是从市场街穿过去，应该是。我觉得应该是下了，12分钟。哎，是不是越来越远啊？哎，不远哎。再坐一站看看，不是啊？11分钟。千里路，不行了，得下了，得下了。我觉得得下了，因为38路并不顺着市场街走，得从这下了。他从市场街穿过去，他是。哎，这条街是不是市场街？Excuse me, thank you。他应该越走越远了，应该是，是吧？他应该等八路车去那个什么花园角。我在努力的熟悉旧金山的公交车。52路这边是。5路公交车以前我坐过。这边有个八路公交车，是不是快到了？八路公交车，这是旧金山的市场街，到北头就是那个渡口大厦。45路，45路去哪儿的？45路，在这停不停啊？停的话就上去体验一下。不停吗？上去坐一下，管他去哪儿呢。这么多华人上。
这里好多都是华人。要拐弯吗？拐弯下车吧。Excuse me, thank you. 拐弯了，他还。他还拐弯了，我以为直接到那花园角呢。像现在到了午餐时间了，这些老外开始吃午餐了，一人拿个这样的碗，拿塑料勺。午餐时间了。这是直接走，这个阳光照着并不太热，并不太热。人挺多，这边八路车是到花园角，八路公交车我是知道的，八路车是到的，我知道八路车去的站点，但是回的站点我不知道，去唐人街的站点我知道，回在那上车就不知道了，不知道了。这条街还是挺热闹，这条街。这妹妹不冷啊，妹妹穿这么少。哎，走在这个阳光底下还挺舒服啊。这个大体格，大体格。绿灯，邮局的车，这是邮局的车。
这边楼还是比较密啊，这边，切尼路，Kearney，有个叫 Kearney 路，这叫 Kearney 路，不一样啊。Starbucks，星巴克。嗯，这个车，Do not enter，不要进入。唐人街，这边有泛美金字塔，这边。街道比较窄，这边。楼房比较密。国际日报，那些，珍宝贸易公司。珍宝贸易公司，今天还是很多人在这下棋，也不是很多人，没有多少人，没有多少人。他这个是。没有多少人。